来一下，写的扁，所以横画伸展一点，这里可以测一下。弧，写直一点。这里可以用点挑弧。撇点可以大一点，长一点。一，刚才的浮重一倒是可以轻一点。啊，不一定每次都要从头重到尾，有时候轻轻重重互相搭配一下。浮一上。下面这里要写扁一点哦，因为等一下个一，一的笔画比较多。一，推，买个放映。好，再来一个行书的动作。推，喂，刷，这可以偶尔长一点。那喂，这里立，点画，这边不用伸太长啊。让的话，左边伸长，右边缩短，可以重一点，轻一点。上宽，下窄，然后这里比较多，比较多，注意它的密度，然后靠近一点。那字比较宽阔，所以可以写宽一点。拉开，让，固，这么刷开。里面可以靠近哈，但是笔法本身的连贯性，还有各自的完整性也要兼顾哈，不要写太急，要把字都粘死。虽然大家挤在里面，可是还是有各自的空间。国有，伸长。这边加点行书的动作，鱼伸长。好，那这边总共有一个、两个，然后五上宽下窄，斜边，然后这个撇弧度很大。点拉得很开，桃的耳朵旁出现很多次，照着写就好了。那这里要稍微拉开一点哦，因为里面的笔画还蛮多的哈，这里面笔画还蛮多的。张开一点，然后口向中间集中，张开一样向中间集中，疼。